那还是下来的。嗯，你不放心呢？他不放心，你给给你一个辣叉，一个烤叉，一个里脊，一个辣粉。行，还有别的不？不要了。你们那凌晨那个，你们那不在那块儿呢？我白天5点之后都挪这边来了，晚上还搁那边，白天是5点之后挪这边来。这边上货的多，我多卖几个。你再多买几个，还卖过来了。卖过来了，你看现在哪有人啊？现在，现在就晚上有点人，白天都没有人，人特别少。我说你这找学的，找多少钱呢？啊？多少钱呢？36。